好，接下来方程老师要介绍这个题目。他说五封信投入4个不同的信箱，这样总共有几种不同的方法？好，那第二个小提示说5种酒倒入4个不同的酒杯有几种方法？好，那这边会有大概有2个很重要的问题。一个问题就是说，这个到底5封信投入4个不同的信箱，跟4封信投入5个不同的信箱，它的这个差别有没有什么差别？哦，那这个我们知道有一些同学会想说，到底可能是5个4次方还是4的5次方，一直搞不清楚。这到时候你要特别注意听。那第二个就是说，这个是多少的次方，跟之前通通不一样的，就是说每一个它有一些不一样的。比如说，我们说丢3颗骰子，它的点数都不同，跟点数都没有限制。一个是多少次方，一个呢是像之前的 P 的做法啊，所以这边会有这样2个问题，一个就是到底4的5次方和5的4次方，第二个它跟这个都相异的这种会有什么不同？好，来我们看。这个题目他说5封信去投入4个不同的信箱，那现在的问题是说，这个信箱可以容纳很多信，还是1封信可以投入很多信箱？你是不是有点不一样？我们发现一个信箱可以容纳很多信，信可能 A 信投进去 ，B 信还可以投进去，但是A 信投到这个甲信箱，那就不能投乙信箱了。是不是？所以这个箱子是可以容纳很多信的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呢，那你就要想说，那我这个信它是唯一可以去选择箱子的哦。就是说，我现在这个 A 信呢，它有箱子有甲、乙、丙、丁，它是不是有4个可以选？投入4个箱子都可以。B 信还是4个箱子，因为就算我 A 投到甲了 ，B 还是可以投到甲，也可以投乙，也可以投丙，所以它还是有4个选择，是吧？所以既然是这样子的话，那有5封信，所以你最后乘出来就是什么？4也乘5个，所以是4的5次方，4的5次方就是2的10次方，就是1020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那这个显然不能够5的4次方，是真的吗？好，那我们来看看。如果这是甲信箱，然后我就想说，可能有几封信投到这个甲信箱，是不是有可能 A 信、B 信、C 信、D 信、E 信？好，这5个信，你以为有5种选择，其实不止5种。可能1封信投进来，1封信的情况就是5种，可不可能2封信？可能2封信2封信会有很多种有没有可能3封信、4封信，或者通通没有信？有没有可能？有哦，很多种情况哦。所以你这个不是5种啊。那当你甲信箱做完以后，你要做乙信箱，问题来了。如果这里是1封信，你这里的选择比较多；如果这里已经放了2封信了，你这里的选择是不是变少了？你这样讨论下去不得了，讨论不完，所以你要用这个方法才会很快。好，这样了解吗？这个显然不行。好，所以它不会是5个4次方。好，一定是在这边一定是4的5次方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一下第2小题。第2小题呢，酒倒入酒杯，好，酒倒入酒杯，5种酒倒入4个不同的酒杯。应该说，这个每一个杯子只倒1种酒了。每一个杯子只倒1种酒。那这样子的情况就是说，这个杯子只能容纳1种酒嘛，但是你这个酒可以放入可以倒很多个杯子。好，这个 A 杯，这个 B 杯，那我这个甲的酒，我可以倒这里，这个杯子也可以倒甲的酒，不是真假的假，假喝下去会不好。好，我们乙酒倒到 A 杯，也可以再倒 B 杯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这个在选的时候，你要是这个样子，就是说你这个杯子它可能有5种酒，5种酒可以选。这个是
A 杯，那 B 杯呢也是一样，虽然这个 A 杯可能到了乙种酒方倒在这里，可是这 B 还是可以倒乙种酒啊，所以它的选择性仍然还是5种酒都可以倒，好，还是5种酒都可以倒。好，这样子它有4个杯子 A、B、C 组，好，所以它的5就有4个，好，4个5相乘，所以它的是5的4次方，5的4次方应该是25的平方是622吧。好，那它绝对不是这个就是说，如果你现在是用酒去倒杯子的话，好，一样的，好，这种酒，它选杯子，如果你想说啊，它有 A、B、C 猪4种选择，那就错了，因为不一定它只有倒1种酒，它可能倒1个杯子，它可能倒了2个杯子，它可能倒了3个杯子，那所以它的选择性就其实不是4种，好啊，另外后面的就这里越多，这里选择性越少，所以你讨论的会讨论不完，好，所以这个答案要特别注意一下，好，这样看看有没有问题？